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江西卫视《经典传奇》，我是幻之。节目开始之前呢，特别提醒一下啦，我们的节目正在手机江西台上同步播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下载客户端就可以随时随地的收看了。现在言归正传，开始今天的故事。前些年，全国各地兴起了一阵评选最美人物的活动，不知道您有没有关注？比如说最美护士、最美教师、最美医生等等。被选上的人物呢，有的是业务能力超群啊，或者是在工作当中啊，选择牺牲小我完成大我，还有一些劳动模范。总之呢，他们都是在看似平凡的岗位上做出了不平凡的业绩。这其中呢，就有一个系列的人物，让大伙儿忽然就觉得稀奇了。什么呢？最美女火车司机。你要问了，火车司机就火车司机嘛，为什么还要加个女呢？哎，这您就有所不知了，咱们一般见到的火车司机都是这样的、这样的，或者这样。女性在铁路部门一般都是做乘务员呢，或者广播站的工作，很少听见或者看见有女性坐在驾驶室里头开火车的，因为火车司机的工作比较辛苦，往往一连十几个小时，甚至是更长的时间，得待在驾驶室里头。对于身体啊、精力啊消耗都非常大，女性的身体素质相对男性来说要弱一些，加上特殊的生理特征，所以一般不会选女司机来驾驶火车。然而实际情况呢，还是有不少的女性克服了这些问题，从事了火车司机这个职业。不光是现在啊，早在上个世纪，建国之初，咱们国家就有一支漂亮的女火车司机队了。那个年代，如果也评选最美系列人物的话，那这支队伍里有一个人绝对是全票通过。谁呀？幻之今天就带您去瞧一瞧当年的最美女火车司机。事情还得从1950年3月8号大连市火车站里的情况说起。那天大连火车站可以说是人山人海，全城的百姓都急匆匆、闹哄哄的就往火车站跑。他们这是要凑什么热闹呢？有人说了，到火车站能看什么呢？不就看火车吗？哎，可是问题是，这个大连火车站早在1935年就建好了，火车对于当地老百姓来说，那早就不是什么稀罕物件了。那么，难道这个地方还有什么别的稀罕可以瞧吗？你别说，还真有。来，往这儿看，这是1950年3月9号的《人民日报》。上头就记载了前一天大连火车站人头攒动的原因。您瞧啊，在报纸的第三版上有这么一条新闻，标题是"人民铁道上的创举"。什么创举呢？看副标题："大连女司机田桂英等开始驾驶38号机车"。闹了半天，大伙儿凑到大连火车站看的热闹，不是别的，而是新中国的第一位女火车司机出车的风采。您要问了，女司机开火车，这有什么可稀罕的啊？还至于全城轰动吗？还上新闻，上人民日报？跟您说啊，那是现在，你用现在的眼光去看，真不觉得有什么。但是咱们得用历史的眼光来看，这事儿搁在那个年代，那就是一个能够炸开锅的新闻呢。为什么这么说呀？两个原因。咱们先说第一个，观念上的束缚。虽然说已经解放了。党和政府呢也提倡男女平等，可是老百姓啊，从思想根源上还没有完全转过这根筋来。那会儿呢，还留存着男主外、女主内啊这样的这个传统观念，哪有什么女孩去当火车司机的？抛头露面就不说了，你还常年不着家，而且还是个力气活，这个事儿就太让大伙觉得稀罕了。这是第一点，还有第二点。也是更加重要的一点，那就是咱们刚刚说到的这个力气活儿，是吧？你要问了，这个开火车又不是扛沙包，你要什么力气？火车人是烧煤，是不是？又不是人拉着往前走。嘿，在这儿啊，换着给您介绍一下当年的蒸汽机车。您知道火车为什么叫火车吗？说的直白一点，那就是最初的蒸汽机车是要烧火的，哪来的火呢？烧煤呀，用煤。烧滚水产生蒸汽，带动火车前行，这就是火车这个名字的由来。完全不像现在，咱们现在是内燃机车、电力机车啊，甚至是高铁，
啊，甚至磁悬浮，对不对？有油有电，那就行了，啊，一般一个人就能完成司机的工作。可是蒸汽机车不行，得三个人，一个负责开，承担着火车大方向上的任务，那就叫司机；一个负责瞭望，相当于开火车人的眼睛，身子往外探，啊，看清火车行驶过程当中周围的情况，避免发生意外，这叫副司机。还有一个得负责加煤，一刻不停地往锅炉里头铲煤，这叫司炉。尤其是最后这项工作，那非得是要有超人的体能才能完成啊。而作为一名火车司机，这三项工作也要都能拿得下来，才能合格上岗。您说说，一个女人把男人能干的体力活活活拿下，大伙儿当然得去看看这是何等的女侠了。可话说回来，前有观念上的阻碍，后有体力上的先天不足，这位田桂英，也就是刚开始咱们提到的新闻里边那位新中国第一位女火车司机，她是怎么想的呢？怎么会选择这么一个职业呢？这个事儿啊，就得从她小时候的经历说起。1930年，田桂英出生在大连的一个渔民家庭里，家境贫困，就上了3年学，12岁就进城给人当童工了。可因为年纪太小，经常被人欺负，吃尽了各种苦头。直到解放以后，经人介绍，他才有了一份像样的工作，到大连铁路机务段的食堂去卖饭票。那会儿食堂每个月给田桂英的薪酬呢是25公斤高粱和几十块钱的工资，每天中午呢还能在食堂免费吃一顿高粱米干饭。哟，这让从小就吃不饱穿不暖的田桂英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满足。不过这份满足并没有持续太长时间，甚至连一年都不到，田桂英就干不下去了。怎么呢？是这样的，那个时候的大连铁路机务段为了丰富职工的文化生活，办了一个夜校。只上了3年学的田桂英觉得这是一个学习的好机会，所以他一有时间呢就跑到夜校去上课。也正是因为这样，他的想法慢慢开始发生了变化。他不再是过去那个什么都不懂，只卖卖饭票就已经心满意足的小姑娘了。他看着我们的国家一天一个样，社会在日新月异的发生变化，他觉得自己还年轻，应该要学点什么，做点什么。可是做点什么好呢？他自己一时半会儿呀也没个方向，所以他向机务段的段长提出要学技术。至于学什么技术呢，段长您看着办，反正什么活我都能干。段长见他态度积极又坚决，就把他派到了清油车库，干上了清油机修理的活儿。从卖饭票到修理工，按说这已经是一个质的飞跃了。可是田桂英还不满足。有一回他在职工俱乐部里边看到一张照片，拍摄的是一位苏联的女火车司机，看起来十分的威风，这让他很是羡慕。那会儿他心里就想了，要是有一天自己也能够开火车的话，那该有多好啊。没想到这个机会很快就来到了他的面前。这一天，田桂英像往常一样来到机务段上班，刚走进大门就被一张告示吸引住了。他走到跟前这么一看，天哪，真是想什么就来什么呀。他的心开始砰砰直跳了起来。不用换之多说，您估计已经猜到了，这就是一张招考女火车司机的告示。当时国家准备在大连机务段培养新中国第一批女火车司机，可当他毫不犹豫地报了名，才知道自己的这个决定要付出多大的代价。冲破封建思想的束缚，田桂英如愿进入培训班。台上一分钟，台下10年功，他将面临怎样的困难和挑战？最终又将如何克服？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。上节说到，在大连铁路机务段工作的修理工田桂英，看到机务段在招考女火车司机，他信心满满的，毫不犹豫的就报了名。可谁知道，摆在他面前的有4道难关。首先第一个，家人不支持。那个时候田桂英的妈妈劝她，你一个大姑娘家啊，你开什么火车嘛，
吧？你又脏又累的，不如在家待着。你要真跑去开火车，三天两头不着家，是吧？浑身脏兮兮，你怎么找婆家呀？我坚决反对。其实除了条件艰苦以外，田桂英的妈妈还有话没有说出口，她特别担心女儿的安全。怎么呢？他那个车吧，没水车和机车是两个节的，中间有个轴，它是来回这么窜的。这人呢，我们在车上烧火的时候呢，一只脚扎在没水车上，一只脚扎在机车上，所以车一跑走起来，它不都有晃呢？它就是在车上就是这样，两边呢就是门，小门儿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不小心的话，就容易摔下去。其实妈妈说的这些问题呢，田桂英早就有了心理准备。她相信，只要肯努力，一切困难都是能够克服的。等到技术娴熟了，自己多加小心，危险是可以避免的。至于找婆家，第一，她觉得自己还小，那时候只有19岁嘛。第二呢，家里几个姐姐婚后的遭遇啊，更是让她下定了决心。我的姐姐特别多，我是老六，家里贫困，没念过学校，就我念了3年。他们呢，结婚呢都是18、9岁以后就结婚了，结婚以后呢，就是社会上没有地位，所以说就被她的丈夫和她周围的人就看不起。与其早早结婚，没有社会地位，被婆家瞧不起，还不如趁着年轻去拼搏一下。抱着这样的信念，田桂英不顾家里人的反对，卷起自己的铺盖卷儿，就到机务段报到去了。1949年6月，经过层层的严格挑选，田桂英和其他8名姐妹最终通过考试，准备参加上岗前的学习培训。本以为父母的不支持已经是最大的难关了，没想到更大的困难和挑战这才刚刚开始。接下来咱们说第二大难关，体力呀。前面咱们说了，这个蒸汽机火车呀，得3个人才能完成司机的工作，一个司机，一个副司机，还有一司炉。要想当一个合格的火车司机，就得从最基础的司炉，也就是铲煤的开始做起，得学会烧煤。要烧好煤呢，那首先得学会投煤。这个专业术语叫投煤啊，我说错了，我说的不专业，我说铲煤。实际上，投煤，按照当时的投煤标准数，15分钟得投280锹，也就是平均每3秒钟就要投出1锹。您想想看，光一把投煤的大平板锹，那就得10来斤重，再加上1锹煤七八斤，3秒钟1锹不能停，就是一个壮小伙子也不一定能拿得下来呀，更别说这是小姑娘了。决心不顶事，困难太多了。陆师傅，刚解放的时候，咱们掌握技术，困难也很多啊。可是咱们有决心，加上苏联朋友的帮助，你看，现在不都一步步的克服了？高站长，他们是妇女啊。您刚才看到这段对话呢，是取自以田桂英为原型的电影《女司机》当中的情节。电影里边，培训班给这几位姑娘安排了一位有30年经验的陆师傅教他们投煤，可陆师傅带着对妇女的偏见和不信任，在教的过程当中表现得很消极，这让学员们学习起来是难上加难。种地，这个情节事实上是真的。刚开始，田桂英他们还不太在意老师的态度，只想用行动证明自己的实力，所以大伙儿都拼了命的练习投煤。可即便使出了浑身的劲儿，田桂英顶多了也就是能投出240锹，15分钟。累，腰酸腿疼，特别腰疼啊！哎呀，那可累了。我们这几个女的吧，累的时候。
晚上睡觉吧，就是第二天早上都不爱起来吃饭，吃饭都不愿意起来，特别累。但是呢，这些人呢，哈，谁也不敢吱声，谁也不敢说累。父母不支持，师傅教的又消极，加上自己的体能还跟不上，不少的姑娘都有点退缩了。可是田桂英丝毫不为所动，她坚信只要自己有足够的决心，一定能够练得出来。别着急，只要咱们有决心，总可以学好的。我觉我自己太笨了，我也不比你聪明啊。你没看见陆师傅老是为了我生气，我的文化那么低，将来小理论呢还不定怎么样。反正我下了决心，我要向冰心魔大门看齐。田桂英不仅自己毫不退缩，还一直鼓励大家一起加油。在他的精神的感染之下，九位姑娘是全身心的投入。撸起袖子苦练呢，用行动证明了男人可以干的活，女性妇女照样可以干，能顶半边天。眼看着姑娘们一个个胳膊粗了起来，头眉数量呢也一天天的接近达标数，这体力关呢渐渐的算是过了。接下来的任务就是上车的实战练习了，用咱们现在的话来说就是见习思路。在火车上专门头眉，这让姑娘们尤其是田桂英太兴奋了。可他们一上车才知道兴奋早了，怎么呢？平常在车间里练习头眉已经够困难的了，一上车才发现你还得掌握一项技能，叫平衡。因为车一启动啊，你连站都站不稳，晃荡啊，完全没有办法平衡身体，接着还得精准头眉，那是难上加难。刚开始田桂英也害怕，车一启动他就两只手一起抓着栏杆，等身体稍微适应之后呢，基本能站稳了，他就试着用一只手抓栏杆，一只手拿着铁锹啊来投煤。可是问题是，你这样根本使不上劲儿啊，你铲不动煤呀，怎么办？田桂英想来想去，一咬牙一跺脚，两只手都松开，不扶栏杆了。当时他脑袋一晕，嗡的一下，两只脚哎，随即他就站稳了，这让田桂英感到一阵欣喜，身上的劲儿啊也能够使得出来了。接下来就一刻不停地往炉子里边投煤。就这样，在火车上一连三个月的练习，田桂英和其他姑娘们终于可以游刃有余地在火车上顺利投煤了，大伙的高兴劲儿就别提了。但是这股子高兴的劲儿还没过呢，第三道难关来了。什么呀？脑力。您要问了，开火车那不就是机械操作吗？怎么还需要脑力呢？这样，给您看一段电影《女司机》里的画面，您就明白了。这勾背杆牵动了主连杆，这主连杆呢，又牵动了这主动驱拐，于是这个车轮就跟着往前转。这回懂了吧？周技师啊，咱们还是不大懂。听明白没有？这是在学理论呢。现实当中呢，姑娘们确实遇到了这个问题了。您想，她们九个人当中文化程度最高的一个也只读到了小学六年级，还有几个甚至彻底就是文盲，要让她们理解这么专业的知识实在是太考验脑力了，死活是理解不了啊。那怎么办呢？最后还是老师想办法，他让大家先熟悉跟火车相关的各个名词，把每个零件的作用背下来，接着老师建了一个简单的模型，照着模型讲解，田桂英他们才勉强能够听懂。这蒸汽啊，就从后面这个气路走下去了，
把这个钩背往前一推，这个钩背杆就牵动了主连杆。你看啊，这个车轮不就跟着往前转了吗？有了模型的帮助，再加上姑娘们顽强的毅力，最终了解了压油、主连杆大端的热度试验以及灌油等知识，还学懂了各种信号、道岔、转线器等一些部件的原理，为操纵机车打下了基础。您要问了，这父母不支持挺过去了，体力不够也扛过来了，没读过书，文化课也学会了，这三道难关都过了，还能有什么难关呢？你不说四道吗？第四道会是什么呢？他们又将如何克服呢？不要走开，下节更精彩。三八号车组一时之间红遍大江南北，新中国第一位女火车司机受到毛主席接见，她却为何仍有遗憾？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。上节说到，机务段招收了包括田桂英在内的九位姑娘进行火车司机的培训，她们进入培训班后呢，先后克服了三道难关，那么接下来还有最后一道，那就是上岗考试。1950年2月25号，大连铁路局机务段正式举行了一次严格的上岗考试，田桂英凭借着自己平时的刻苦努力，以第一名的优异成绩被任命为司机长，这也是咱们新中国成立之后的第一任女火车司机长。您瞧，这是田桂英第一次驾驶火车的时候留下的一张珍贵的照片，照片里她身穿崭新的工作服，从机车车窗探出半个身子，在机车上还挂着一幅热心群众送给她的锦旗，上面写着妇女的火车头。接下来的事儿你也知道了，1950年3月8号这天下午5:30，大连铁路局专门为这些姑娘们举行了一个出车仪式，全城的百姓都出动了，就为了一睹女火车司机的芳容，他们的机车组被铁道部命名为38号。一夜之间，全国的报刊都在宣传38号机车组的光荣事迹，这些铁姑娘们的故事还被收录到了当时的中小学生的课本里边，甚至还拍成了电影，那就是刚才咱们之前看到的那部《女司机》。这一下，全国人民都知道铁道部有这么一支意志顽强的女司机队伍。不过，让田桂英等姑娘们感到骄傲的并不止这些外在的荣耀，而是接下来的成绩。从发车的那天开始，也就是1950年的3月8号，一直到8月末，在不到4个月的时间里边，由田桂英带领的38号机车组创下了安全行驶3万多公里、节煤51.76吨的好成绩。由于工作成绩出色，田桂英被评为东北铁路局1等劳动模范。您说说啊，这份荣耀要搁到今天，评一个什么最美女火车司机什么的，那绝对妥妥的呀。可是您要问田桂英愿不愿意啊，拿那份荣耀跟这个最美女司机换，也就是说她愿不愿意说，我活在今天，我在这个时代工作成为最美女司机呢？啊，她绝对10000个不愿意。为什么？两个原因。首先一个就是，在她那个时代，她的努力获得成绩之后得到的所有的荣耀当中，有一份是搁今天是不可能再会有的了。什么呢？见毛主席。那是在1950年9月底，20岁的田桂英迎来了人生当中他认为最光荣的一天。作为东北铁路工人的代表，他来到了北京参加全国工农兵劳动模范代表大会，这可是新中国第一批全国劳动模范呢。当时来自全国各地的劳动模范聚集在中南海怀仁堂，田桂英被安排向毛主席献旗。为了这次献旗，田桂英想了好几天，想什么呢？她想对毛主席说点什么，可是又不知道该说什么合适。思来想去的她最后决定代表铁路工人祝主席身体健康。可是她没想到，等她真的见到主席的时候，祝福不仅没有送出去，还给自己留下了一个大大的遗憾。但往我上去以后啊，
和主席握手的时候，握完了以后啊，我就跟他流泪，见着主席呀、啊，光去流泪了，什么话也说不出来，我怎么下来的我都不知道。赶紧下去了以后，坐着下边那些同志啊，都抢我这只右手啊，都分享一点幸福。从北京回来之后，田桂英的生活就发生了变化。他不但作为中国青年代表访问了苏联，还成为了朝鲜战场上志愿军战士们的精神榜样。可在他的心里一直留有一个遗憾，那就是上次见到毛主席，别说祝福了，连句话都没能说出来。他总是在想，如果还能有一个机会的话，一定要把自己的心里话说出来。这人呢，真是心想事成啊，就没得说。1951年，田桂英作为列席代表再次去到北京参加全国政协会议，再一次见到了毛主席。这一次他耍了一个小心机，让主席记住了自己。这一天主席接见我们，别人又给介绍，又说这是开火车的田桂英。主席又问我啊，你能开火车吗？你能开吗？又问我，他就是不太相信我能开火车。我心里就心思，主席你怎么老不相信我能开火车呢？就握手的时候，我就特意的这样使劲呢，使劲握的时候，主席看到我，看出来了，可能我是特意的和主席握手使劲，主席就笑了。主席说你还真有一点力气。紧接着田桂英就代表全体铁路工人送上了祝福。能获得毛主席接见，这份荣耀田桂英是金不换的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能让他不愿意把荣耀放到现在获得的原因，那就是铁路或者说火车的发展。田桂英说了，现在开火车已经不像他们当年开蒸汽机车开起来那么费劲了，科技含量高啊，要是真换到现在，那他还真不一定能获得这么多关注和荣耀呢。那当然了，不是说他努力就是为了获得这份荣耀啊，而是我们说科技的发展，火车铁路的发展实在太快了。打个比方说，原来的蒸汽机火车从长春开到哈尔滨，200多公里的路程得靠三个人人工制动7-8个小时才能到达目的地。如今的高铁，一个人当司机，200多公里的路程开到目的地1个小时都用不了。话说回来，正是因为有了像田桂英这样的前辈铁路劳动模范，一步一个脚印的学习奉献，才有了今天咱们铁路发展的辉煌成就，您说是不是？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是这些了。关注栏目的官方公众号江西卫视经典传奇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您不仅可以观看往期精彩节目视频，还可以参加各种线上线下的活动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